老哥花3万买下当年落地50多万的奥迪A6，又花大几万买了很多配件，交给我们来整备，整备到准新车的状态，圆一下当年的豪车梦。话不多说，开整。知道吗？
你已经10几天花费在了大哥的这台奥迪 A6 会飞到准新车状态，你们觉得值不值？感谢大哥的信任，也感谢兄弟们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见。